投信义乡防区国小的射箭队，要代表信义乡参加全国暴龙族的技能竞赛，小选手努力学习，要来拼金牌。有校长和教练的指导，防区国小射箭队学生最近开始练习，因为9月16号就是一年一摆全国暴龙族射线节和传统技术比赛。我对布农运很有期待，希望防区国小可以得到前3名。信义乡防区国小射箭队即摆代表信义乡来争取射箭比赛奖牌，校长特别邀请专业的老师来指导队员的姿势和心态。看到外面的一个技术良好，让他们能够有愿意持续学习的一个机会。防区国小射箭队的小选手今年当代表信义乡参加全国暴龙运，大家拢真期待，嘛就压力，希望能透过专业教练的协助，会当为信义乡争取上好的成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